准备小兔子耳朵，粘贴上面胶，兔子耳朵就完成了。兔耳朵下边粘贴上面胶，贴上小眼睛，画上小嘴巴，画圆，裁剪下来，中间穿一个孔洞，将准备好的线穿过去，打个结，在打结的部位粘贴双面胶，粘贴在小兔的头部上方。准备一个吸管，将绳系在吸管的一头，小兔子灯笼就完成了。下期制作中秋节灯笼。